吉时已到，请新郎官踢轿门。让开，让开，快让开！大喜，大喜，将军大喜呀！城南别院的柳娘子拼死为将军生下了一个大胖小子，母子平安啊！这庶长子竟在嫡母未进门的大婚之日出生，顾家这是把谢家的脸面摁在烂泥里践踏。好，好啊！天佑我顾家，我顾长风要当爹了！管家，速请城中最好的稳婆和大夫。对了，告诉婉儿，我安置好这边便去看她。是。等等。阿宁，婉儿刚从鬼门关走了一遭，你速来端庄大度，先在轿中歇片刻。等我安排好那对可怜的母子，再来踢轿门，迎你做这侯府唯一的当家主母。轿子还是这顶轿子，长街还是这条长街，顾长风的话术还是这3句，这一切都和上一世一模一样。老天爷竟真的让我回到了大婚这一世。上一世，我顾念着与顾长风青梅竹马的情分，生生咽下了这口恶气。我以为我的大度能换来他的敬重，结果换来的却是刘婉儿觉得我好欺负，开始栽赃污蔑我。而顾长风永远只选择相信他那几滴眼泪，因为刘婉儿给顾家生了男孩，所以顾老太君明知道是刘婉儿的污蔑，却冷眼旁观。最后，我在这暗无天日的后院里郁郁寡欢，含恨而终。顾长风，这一世我不会再忍了，我倒要看看今日你打算怎么收场。快，我们走。等等，阿宁，阿宁，吉时未到，我尚未踢轿门，你怎么自己出来了？阿宁，我知道你心里有气，可婉儿她刚生产完，命悬一线。况且，她已陪我3年，你不过就是晚一刻进门，先在轿上等一等，又有何妨？你若是因为婉儿这点小事就闹起来，岂不是叫人看了笑话？快回去。谢家大小姐竟当街动手，好，好啊，打得好！这一巴掌打得好啊！大婚之日抬庶子上门，换谁都得发怒吧？换我，我也打。谢宁，你疯了吗？当街打我，你可知今日是什么日子？顾长风，你摸着良心问问，到底是谁疯了？或者问问大家，到底是谁疯了？谢宁，我只是让你等一刻而已。婉儿命悬一线，孩子刚落地，我不去看，难道由他们去死？你难道想让我变成那等无情无义之徒吗？不就是等一会儿吗？就为了这点小事，你有必要当众给我难看吗？只是小事，难道不是吗？这难道不是小事吗？谢宁，难道你这10几年的端庄大度，难道都是装出来的吗？装出来的。顾长风，我谢宁端庄了16年，换来的就是你大婚之日，让我在轿中给一个外使让道。我没有让你让道，我只是……谢宁，你竟敢再打我！打你，我打的就是你。
我什么我？三书六礼，是你顾家亲自上谢府求来的。大婚之日，吉时已到，你却让我这个明媒正娶的妻子在轿子里等着，就为了给你那见不得光的外室和他生下的野种让路。我说了，婉儿她……婉儿，顾长风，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谢家？我没有，我只是让你等一等。你为何如此斤斤计较，不大度一些？大度？你的大度就是让我咽下这奇耻大辱，帮你安抚外室，喜迎庶子，为你顾长风博一个有情有义的好名声吗？我问你，顾长风凭什么？你让我端庄，让我大度，不过是想让我做个任你摆布的傀儡。我没有，阿宁，你听我解释，不是你想的这样。那是哪样？是，我知道了，是我谢家3代忠烈，比不上你那外室一滴眼泪，没错吧？顾长风，你知不知道，今日我若忍了，明日满京城都要笑我谢家。你让我谢家从今往后还怎么在京城抬头？阿宁，不要再闹了。怎么，说话这么小声，觉得丢脸了？顾长风，我告诉你，你今日丢的不是脸，是我谢宁这辈子最后看你一眼的机会。阿宁，你不配做我谢宁的夫君！威远将军竟被一个女子逼到如此地步，真是闻所未闻。逼，这叫自作自受。谢家大小姐句句在理，哪一句说错了？就是，大婚之日自己搞出这种丑事，还指望谢小姐忍气吞声，真当谢家是好欺负的。阿宁，你真好看，等我长大了，一定娶你做我的新娘。请伯父将阿宁许配给我，长风此生定不负她。晦气，早不死晚不死，偏偏要死在我儿周岁生辰之上，真是会给我添堵。阿宁，春华，小姐，把喜帖拿过来。阿宁，你做什么？这将军府的主母，我不当了。掉头，10里红妆怎么抬出来的，就给我怎么抬回相府。这门婚事，我谢宁退了。退婚？他说退婚？天爷！皇城根下，迎亲到门前退婚，活该！顾长风这是自作自受，换我家闺女，我也退，谁受得了这窝囊气？阿宁，阿宁，你等等，不能退，这婚不能退！撒手！我嫌脏。够了，谢宁，今日是你我大婚之日，满朝文武都在看着。婉儿不过是个外室，她生下的也只是个庶子，绝不会越过你去。你身为当朝首辅之女，怎可如此善妒，如此不识大体？不识大体？顾长风，你听好了，我谢家乃百年清流，书香门阀。我谢家的规矩就是嫡妻未过门，绝不允许庶子庶女出生。你若早说你养了外室，还珠胎暗生，那这门婚事我谢家根本不会点这个头。阿宁，你既想要我谢家的权势为你铺路，又舍不得那外室的温柔乡，这世上哪有这么便宜的事？说得好，谢小姐句句在理。是魏远老将军，老将军竟然在这个时候回京了，也正常，毕竟独子大婚，
老将军怎能不回京？成何体统！父亲，您怎么回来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父亲，是谢宁他不肯进门，还打我，就为了一点小事。婉儿孩儿只是想……逆子，给老夫好好说话。老将军，我来说吧。我，谢宁，要退婚。他当着老将军的面说退婚，疯了，真是疯了！那可是顾真北啊！谢家大小姐的胆子比天还大，不畏强权，敢爱敢恨，奇女子，当真是奇女子。谢家大丫头，好大的威风！我顾家3代戍疆，浴血奋战，为国立下汗马功劳。今日你当街退婚，可知会寒了多少边关将士的心？老夫敬你父亲是当朝首辅，平日里处处礼让，可你今日若不进这将军府的门，就是不给我顾家面子，不给皇上面子，更是不给天下将士面子。阿宁，我父亲说的对，你就别再胡闹了。只要你现在乖乖进门，今日之事我便既往不咎。这将军府主母之位，依旧是你的。谢宁，你竟敢当着我父亲的面再打我！你疯了！我有没有疯，你自己心里清楚。放肆！老将军息怒，只是我有一事不明，还请老将军为我指明。何事？顾家戍边，是为顾家戍的，还是为大理百姓戍的？放肆！黄口小儿也敢妄议军国大事！若是为大理戍边，便是国恩。那我谢家3代首辅，宵衣干食，扶持3朝，难道就不是国恩？老将军可还记得，20年前北境断粮，是我祖父3日不眠，押着10万担军粮亲送雁门关。您顾家的军功章上，可有一半是我谢家文官用命换来的？谢老太爷当年送粮，可是救了10万大军啊！你，今日我退的是顾长风这个不忠不义之人，与顾家军功何干？与天下将士何干？谢宁，你休要在这里强词夺理！老将军若执意将国恩2字死死扣在我谢宁头上，那好，请老将军即刻进宫面圣，让陛下亲口告诉我谢宁，我大黎的国恩乃是嫡妻必须给外室让道。你好个伶牙俐齿的丫头！哎呦，我的心口，快扶着我！祖母，您可算出来了！你快看看谢宁，他要反了天了！宁丫头，我刚听说你要退婚，急得我这旧疾都犯了。你这孩子怎可如此任性？女子在家从父，出嫁从夫。你父亲既然已经应允了这门亲事，你怎可公然违抗父命？女诫有言，妇德为先，不妒为贵。你今日当街辱骂未来湘军，已犯了7出之条中的口舌与妒忌2条。你这般德行，便是嫁进了我顾家的门，按祖宗规矩，也该被立刻休妻。7出之条，好像是有这么一说。这么说，是谢小姐理亏了。小姐，老太君既然要与我论礼敬，讲女诫，那晚辈倒要向您请教一二。我大黎律第37条明文规定，男子未娶正妻，先纳妾室，私生子4者，杖责40，
褫夺爵位3年。老太君，这一点你可认？再说您刚才提的7出之条，无子淫逸、不视舅姑、口舌盗窃、妒忌恶疾，可您孙子顾长风停妻再娶之心已现，欺瞒岳家，私养外室，桩桩件件铁证如山，按我大离律明文规定，此乃夫之妻契。我谢您，今日就以夫不义为由，主动退婚，合规合法，谁敢说半个不字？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去把人拦下！阿宁，求你别走！松手！阿宁，我知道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原谅我这一次好不好？我保证以后绝不再犯。顾长风，我让你松手！我不松！阿宁，我只是犯了一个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而已啊！呸！真不要脸！自己养外室，还扯上全天下男人。阿宁，我们之间可是有16年的青梅竹马情谊呀，你难道忘了我们从小一起长大的点点滴滴吗？阿宁妹妹，以后我天天陪你放风筝。长风哥哥，你真好。阿宁，我会护你一辈子，绝不让你受半点委屈。谢宁，你这个妒妇，我都已经让你当主母了，你还想怎样？你为什么就是跟婉儿过不去？16年的青梅竹马情谊，真是可笑至极。阿宁，在你决定上演今日这出戏的时候，我们之间所谓的情谊就已经散了。顾长风，我再说最后一遍，给我松手！不是的，阿宁，你听我解释，这出戏不是我谋划的。巧合，今天所发生的一切都只是巧合而已。我发誓，我根本没想到婉儿会在今天生产，我真的不知道啊。就算不是你谋划的，那也是你纵容的。刘婉儿不过一个平民罢了，无权无势。若不是你平日里对她百般纵容，给她撑腰，就算她真的在今日生产了，也决然不敢派那婆子来正门报喜。顾长风，松手！我不松！阿宁，你不要这么绝情好不好？这是你自找的。谢小姐，求你大发慈悲！千错万错，都是奴婢的错。奴婢知道自己身份卑微，根本不配站在这里。求小姐看在这孩子无辜的份上，饶过我们母子吧。奴婢愿带着孩子离开京城，走得远远的，从此与将军再无瓜葛，绝不碍您的眼。只求小姐不要退婚，不要寒了将军和老将军的心啊！这女子看起来也是个可怜人啊，刚生完孩子就跑来磕头，确实不容易。婉儿，你刚生产完，怎么能跑出来受这等委屈？宁丫头啊，你快看看这母子俩多可怜啊！你难道真的要逼死他们母子才肯罢休吗？谢宁，你真以为我成婚那天是刚生下孩子吗？实话告诉你，我儿在你和长风大婚的半个月前就生出来了。你为什么要告诉我？你难道就不怕我告诉长风吗？没用的，他早就知道了。他那天赶到我那边的时候，就知道这件事情了。你们谢家不过是被我们玩弄于股掌之间的笑话罢了。刘婉儿，我还没去找你算账呢，你就自己跳出来了。既然如此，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谢小姐，千错万错都是奴婢的错，奴婢命如草芥，死不足惜，可孩子是无辜的。刘婉儿，你说你刚生产，命悬一线。奴婢确实是拼了半条命才生下这孩子。可你这双绣花鞋分明干净如新，连半点泥污都没有，
还有你这身衣裳，干干净净，别说是血迹了，甚至连褶皱都没有。你一个刚从鬼门关走过的产妇，是怎么走到这长街上的？还是说你根本就早就准备好，等着今日来这一出？阿宁，婉儿她应该是坐马车来的，自然鞋底干净。至于衣裳，定然是换了一身干净衣服。是吗？不是说难产吗？我看她不像啊，这妆容精致的，倒像是来赴宴的。不要！这孩子怎么看都不像是刚出生的吧？少说也出生半月了吧？这哪里像是刚出生的婴儿？刚出生的孩子浑身通红，皱巴巴的，这孩子白白胖胖的。刘婉儿，你这大婚之日诞下灵儿的戏码，演得未免太刻意了些。长风，你听我解释，这都是误会。误会？刘婉儿，你真当全天下的人都是瞎子吗？老将军、老太君，今日这婚我谢宁退定了，谁若再敢阻拦，休怪我不留情面。起轿，回府。慢着！谁敢起轿？谢宁，你今日若是敢踏出这条街半步，便是抗旨不遵。这门婚事虽是我顾家亲自上门求娶的，但陛下得知后已亲自下旨御赐。你谢宁难不成是想抗旨不成？你谢家就算再势大，能大得过皇权吗？御赐之婚，这可麻烦了。抗旨可是要杀头的大罪啊！谢小姐这下怕是不好收场了。抗旨之罪，我谢宁自会去御前领受。陛下圣明，定能明辨是非。但你顾长风大婚之日弄出庶长子的丑闻，你也别想轻轻接过。你敢去御前告状？你看我敢不敢？谢家府兵何在？在。护送本小姐回府。遵命。谢宁，你会后悔的！上一世，我带着10里红妆嫁入顾家。顾家表面风光，实则内里早已亏空，全靠我的嫁妆苦苦支撑，却被他们拿去挥霍，养着这个外室。后悔？我谢你，绝不会后悔。这威远将军府今日算是把脸丢尽了。没了谢家的家住，看着顾家以后还怎么摆阔。就是，连个外室都管不住，还想娶首府千金？做梦去吧！顾长风这下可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啊！散了散了。畜生！啊！父亲，你听我解释啊！看你干的好事，我顾家100年清誉全毁在你手里了！我杀了你！老将军息怒了，千错万错都是婉儿的错，求您别打将军了。老太君晕倒了，快来人啊！造孽呀！我顾镇北一世英名，怎么生出你这么个蠢货？怎么会这样？不应该啊！为什么阿宁不忍一下？他忍一下，就不会有这么多事了。女儿不孝，今日任性妄为，
让谢家家门蒙羞了。蒙羞的不是谢家，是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顾家。我谢渊的女儿，宁可终生不嫁，也绝不与那等宠妾灭妻的下流做派同流合污。我的乖女儿，你受苦了。那顾家简直欺人太甚，退得好，这婚咱们不结了。小妹，你做得对，那种道貌岸然的伪君子根本配不上你。你放心，咱们谢家有的是银子，就算你一辈子不嫁呀，大哥也养得起你，保你一生荣华富贵。顾长风那个王八蛋，竟敢如此折辱小妹！我现在就带去平了那破将军府，替你出这口恶气。爹、娘、大哥、二哥，阿宁，是为父对不住你。当初顾家求亲极为热切，加上陛下御赐婚约，为父虽有疑虑，却也不便深查。如今想来是为父大意了。您别这么说，这不怪您，我的心肝儿，你别哭啊！为了那种狼心狗肺的东西流泪，不值得啊！是啊，小妹，你别哭，京城里的好男儿多的是，明儿大哥就给你挑个更好的。小妹，你别哭了，我这就去把顾长风抓来给你磕头赔罪。爹、娘、哥哥们，你们误会了，我不是因为那顾清风而落泪，我只是觉得庆幸，庆幸我生在谢家，庆幸我能有你们这样的家人。傻孩子，咱们是一家人，不说两家话。不行，小妹不能白白受辱。顾长风那个庶子，真以为凭他打了这场胜仗，就能把我们谢家踩在脚下？他去年的冬衣粮草，他军中的战马补进，哪一样不是我们谢家暗中牵线搭桥？不行，我这就去点旗进军。顾长风不好动，但那刘婉儿就不一定了。小妹，二哥，我现在就去端了那个什么狗屁城南别殿。二哥，不可鲁莽。小妹，二哥，杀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外室，只会脏了我们谢家的手。若是现在动用禁军，反倒落了别人口实，说我们谢家仗势欺人。对付顾长风这种自命清高的武将，要打就要打断他的脊梁。阿宁，你打算怎么做？他不是一直自诩战功赫赫，看不起我们这些世家做派吗？大哥，传信给江南和塞北的商会，从今日起，凡是谢家门生故旧名下的商号，不给他们威远军半分优待。顾长风军中所需的商药、皮革、粮草，全部以市价3倍卖出，且概不赊取。好，釜底抽薪，这招妙极。我这就去办，定要让那顾长风知道厉害。父亲，朝堂上的事就要劳烦您了。阿宁放心，为父知道该怎么做。明日早朝，我会让顾长风和那顾老头知道，什么叫文臣的笔胜过武将的刀。阿宁，你长大了，有勇有谋，娘真为你骄傲。娘，这都是爹娘教导有方。顾长风，顾家，前世今生，你们欠我的，我要你们连本带利的还回来。荒唐，简直是荒唐至极！大婚之日闹出这等丑事，我顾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父亲，这事怎么能全怪我？谁知道那谢宁脾气那么大，不过就是让他等一会儿，他就当街闹退婚。长风啊，你少说两句吧。谢家那丫头今日可是动了真格的，连嫁妆都抬回去了，这可如何是好啊？母亲，您就别瞎操心了。谢宁她不过是一时赌气罢了。赌气？当然是赌气。我和他从小一起长大，16年的感情，他就喜欢跟在我身后转。他喜欢了我整整16年，怎么可能说断就断？可是他今日的决绝不像是装的啊。母亲，您不懂，他就是气我没把他放在第一位。等过2日他气消了，自己就会乖乖回来的。长风说的倒也不无道理，这门亲事毕竟是陛下御赐的，谢家就算再势大，也不敢公然抗旨。父亲英明，谢宁今日闹这一出，无非是想给我个下马威，想让我以后在将军府里
处处让着他。行了，都别吵了。不管怎么说，今日之事确实是我们顾家理亏。镇北啊，谢家毕竟是首府门第，咱们也不能把关系闹得太僵。母亲的意思是，过上2日，等谢家的气消得差不多了，长风，你备上厚礼，亲自上门去赔个罪。祖母，凭什么要我去赔罪？你还敢顶嘴？若不是你惹出这等祸端，何至于此？孙儿知错了。只要你态度诚恳些，多说2句软话，这门亲事就还能继续下去。阿宁，看在我们青梅竹马16年的份上，那我就勉为其难，再给你一次机会吧。是，孙儿明白。时候不早了，你先下去吧。刘婉儿虽是外室，但毕竟为我顾家生了男丁，还是得多关注。是，孩儿明白。对了，北疆马上要入冬了，明日一早记得早点去把威远军急需的冬衣和粮草确认了。孩儿记下了。怎么了？我这心里总觉得有种不好的预感。别想那么多，不过一件小事罢了。怎么还没出来？这都等了整整1个时辰了。这位兄弟，麻烦你再进去通报一声，就说威远将军顾长风求见尚书大人。顾将军，尚书大人正在处理公务，让您再等等。还等？北疆马上就要入冬了，威远军的2万套冬衣和5000石粮草急需批复。将军，您冲我们嚷嚷也没用啊！尚书大人不见您，我们有什么办法？你奇怪，以往我来兵部，尚书大人总是笑脸相迎，今日怎么如此反常？侍郎大人，您可算出来了。尚书大人他……顾将军，尚书大人让我给您带句话。什么话？尚书大人说，今年国库空虚，威远军的冬衣和粮草，请将军自己想办法筹措吧。什么？什么？让我自己想办法？这怎么行？将士们在边关挨冻，这是要误了军机的大事啊！顾将军此言差矣。你什么意思？以往将军的军需，那是谢家伤后带头捐助，那可是半买半送的交情。如今谢大小姐与您退了婚，谢家商号昨夜就撤了资，我们兵部去哪儿给你变出这2万套冬衣？所以顾将军还是请回吧。威远军可是北疆门户，若是出了事，你们兵部担得了这个责吗？威远军那边若是出事了，那是你顾将军的责任，是你能力不行，连自己麾下将士的冬衣都筹措不到。哼，更何况威远军也不一定就会出事。你此话何意？顾将军没能力，不代表别人没能力。我大黎人才济济，没了你顾长风，自然会有其他有能力的人顶上。谢家怎么敢这么做？他们竟敢拿边关将士的性命开玩笑！顾将军，你做得了初一，别人为何不能做15？人家本来就是看在你的面子上，才给威远军优待。现在你连面子都没了，还指望人家倒贴吗？好一个谢家！没了谢家，我顾长风依旧是威远侯。威远军的事情不需要他们谢家，我也可以搞定。你们给我等着瞧！哦，那我拭目以待。大人，下官有一事不明，说咱们就这么故意折腾威远将军，是不是不太妥当？有何不妥？顾家毕竟手握重兵，老将军顾镇北更是战功赫赫，咱们这么做，岂不是平白无故得罪了人？得罪？昨日顾家与谢家大婚闹出的那场笑话，你可听说了？
下官听说顾长风大婚之日外室生子，谢家大小姐当街退婚。可是大人，这顾谢两家的恩怨与您有何关系？你们这些年轻官员可能不知道，我早些年科考落榜，盘缠用尽，险些饿死街头，是谢家老爷子给了我一碗热饭，还资助我读书。竟有此事！不仅如此，我入仕之初也多亏了谢首府的提携，故此我也算是谢家门生之一。原来如此，大人这是在替谢家出气呀！顾家那小子不知天高地厚，竟敢如此折辱谢家千金。我若不给他点颜色看看，如何对得起谢家的恩情？大人英明，那顾成风这回可是踢到铁板了。父亲，母亲，出事了！慌慌张张，成何体统？兵部那边怎么说？东夷和粮草何时拨发？拨发？他们根本就不打算给。兵部那帮混账，分明是故意刁难我们顾家。什么？故意刁难？兵部为何要刁难我们？还能因为什么？自然是因为谢家。兵部侍郎亲口说的，谢家商号撤了资，让我们自己想办法。堂堂兵部掌管天下兵马钱粮，就算没有谢家商号，难道兵部就拿不出那点物资了？逆子，你还没想明白吗？兵部这是在帮谢家，是故意在帮谢家针对我们顾家。可是为什么？我们顾家手握兵权，兵部尚书为什么要这么帮谢家？他就不怕得罪我们吗？人家现在巴结的是首辅谢渊，有谢家做靠山，他还会把我们放在眼里吗？那现在怎么办？北疆马上就要入冬了，若是没有这批物资，威远军定要生乱。不行，威远军是我顾家的根基，绝不能出事。可若是将士们挨饿受冻，我们顾家在军中的威望定然扫地，严重的话，甚至会被人借机弹劾，夺走我们的军权。长风，威远军这次到底需要多少银子？说，到底需要多少？冬衣、粮草、药材，加起来至少要10万两白银。府上现在哪有那么多银子？别说是10万两了，现在就算5000两都拿不出来。逆子！若不是你为了那个贱婢，非要在昨天闹出那等丑事，谢宁怎么会退婚？那10里红妆怎么会被抬走？父亲饶命，孩儿知错了。老爷，您别打了，长风可是咱们唯一的儿子啊！你要是打死他，顾家就绝后了。慈母多败儿，我顾家100年基业就要毁在这个畜生手里了。够了，镇北，事已至此，你就算打死他也没用了。眼下最要紧的是赶紧筹措银两，安抚住威远军。母亲，10万两啊！我们去哪里弄这么多银子？京城里那么多商会，咱们顾家好歹也是侯门，去商会借贷，先解了燃眉之急再说。祖母英明，只要渡过这次难关，等明年开春，朝廷的粮饷拨下来，咱们就能还上了。唉，也只能如此了。你还不快滚去办！若是借不到银子，你就别回来了。是，孩儿这就去。夫人，你想说什么？老爷，眼下我们跟谢家闹成这样，满城皆知，那些商会会不会也跟兵部一样，为了讨好谢家，故意不借给我们？去，告诉你们王掌柜，威远将军顾长风亲自登门，要谈一笔10万两的军需大生意。哎呦，是顾将军大驾光临，快里面请，小的这就去叫我们掌柜的。顾将军，真是不好意思，上面发了话，您的生意我们实在是不敢做呀。上面？哪个上面？在本将军之上，还有哪个上面？将军，
您就别为难我们这些小本买卖的了。混账东西！李掌柜，本将军要借贷，你这是什么态度？顾将军，您连结发妻子都能在大婚之日当众羞辱，我们这些做买卖的可不敢信您的人品。万一您哪天不高兴了，我们的钱岂不是打了水漂？这不是那个大婚之日闹笑话的顾将军吗？是啊，听说被谢家夏小姐当场退婚了，活该。将军，我们问遍了，整条街没有一家商会愿意和我们做生意。小妹，好消息，天大的好消息！大哥，看你满头大汗的，先喝口茶。不喝了，不喝了。我跟你说，顾长风那个混蛋，今天可是把脸都丢尽了。小妹，他今日跑遍了京城大大小小的商会，结果连人家的大门都没进去，处处碰背，处处受辱啊！哦，是吗？可不是嘛！现在全京城的商户都不敢做他的生意，他连给威远军买东夫的钱都凑不齐。太好了，这就是恶有恶报，看他以后还敢不敢欺负咱们小姐。哼，他顾长风真以为自己是个什么东西？没有我们谢家在背后撑着，他连个屁都不是。辛苦大哥了。这算什么辛苦？只要能给小妹出气，大哥干什么都愿意。你这个逆子，成事不足，败事有余。明日早朝后，你给我滚去谢家负荆请罪，必须把谢天给我哄回来，否则你别认我这个爹。怎么会这样？为什么？明明以前不是这样的，以前明明一切都很顺利的啊！难道真的如他们说的，我之所以能这么顺，是因为阿宁的缘故吗？不可能，我不信。我顾长风能有今天的成就，靠的是我自己，全靠的是我自己，绝对不是因为区区一个女人。阿宁，你真以为联合商户断我军需就能逼我低头？我不就是让你忍一下吗？你非要闹到这地步是吧？是你先无情，那就别怪我不义。有事启奏，无事退朝。今日我便参你谢家延误军机，我要让你跪着求我回心转意。臣弹劾威远将军顾长风，依和其德行有亏，大婚之日竟闹出庶长子降生的丑闻，宠妾灭妻，败坏我朝官箴，践踏纲崇伦理。二何其治家不严，其外室柳氏不过一江南瘦马，身份低贱，竟敢在天子脚下喧哗跋扈，搅得将军府大婚不得安宁。三何其藐视皇恩，欺君罔上。赐婚乃陛下天恩，顾长风竟敢在此等大事上做局，欺瞒圣听，实乃欺君大罪。臣附议，顾长风私德败坏，治家无方，不堪为将，请陛下严惩。请陛下严惩此等污美苟合、败坏我朝风气之徒，以正视听。陛下，臣也要弹劾威远将军顾长风。臣也要弹劾威远将军顾长风。完了，不好，谢家这是要赶尽杀绝啊！他们这是要把我往死里逼。今日若是无人替我说话，定要出事。自己惹的祸，还指望我们擦屁股，真是个废物！我早就看不起他。今日这阵势，分明是首辅谢渊发怒了。为了一个区区顾长风，去得罪门生故遍布朝野的谢家，这种亏本买卖，傻子才会去做。好！你们一个个平日里跟我称兄道弟，结果现在竟然连帮我求情都不肯。你们都给我等着，等我熬过今日这一关，我非要你们一个个都好看。顾长风，臣在。
朕本想借着这场联姻成就一段佳话，可如今你闹出这一出宠妾灭妻的丑事，你不仅是狠狠打了谢家的脸，更是把朕的脸面放在地上踩。陛下息怒。顾长风，你还有什么话可说？陛下明鉴，臣只是一时糊涂，臣绝无欺君之意啊！求陛下开恩，求陛下开恩啊！一时糊涂，大婚之日闹出庶长子，你这叫一时糊涂？你当朕是3岁孩童吗？陛下，臣知错了，臣知道错了，求陛下开恩啊！臣为大离国戍守边关多年，臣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求陛下看在臣往后军功的份上，网开一面吧！我等武家恃才傲傲，居功自傲，历来是帝王大忌。这顾长风简直是在找死，真是个蠢货。幸好刚才没有站出来为他开罪。蠢货，竟敢在陛下面前居功自傲！陛下，顾将军确实劳苦功高。谢元竟然会替我说话。对了，定然是看在我与阿宁青梅竹马的份上。是啊，陛下，您明鉴啊！真是个蠢货。但古人云：“一屋不扫，何以扫天下？”顾将军连后宅都治理得乌繁瘴凑，大婚之日，竟能让一个低贱的外室生事。陛下，若将数万大军交于此等心智不坚之人，战时外贼以女色诱之，将军岂不要误国误民？高，实在是高！首辅大人此言，直接将家事上升到了国事，这才是杀人不见血的手段。好险，幸亏刚才没替他说话。谢元这老狐狸太狠了！你血口喷人！陛下，臣对大离忠心耿耿，绝不会受女色诱惑呀！谢爱卿所言极是。传朕旨意，威远将军顾长风德行有亏，不堪大任，褫夺其少将军封号，降为从四品名为将军。不，陛下不要啊！收回威远军兵符，交由兵部重新调度。完了，全完了！兵权被夺，我在威远军中再无绝对话语权了。从4品闲职，我彻底跌出核心武将圈子。发封3年，闭门思过3月，没有朕的旨意，不得踏出将军府半步。陛下，臣知错了，求陛下收回成命啊！顾长风，这只是个开始，你敢辱我女儿，我便要你生不如死。谢爱卿，这桩婚事毕竟是朕亲口应允的，是朕对不住你。臣惶恐，让陛下操心了。谢家世代忠良，朕绝不能让谢家受此委屈。再传朕一道旨意：顾氏无状，惊扰谢家千金，着令顾家拿出城东10间旺兔，城外500亩良田，并库银5万两，送往谢府以作赔罪。10间旺铺，500亩良田，5万两白银。顾家本就家底摊薄，这一刀下去，相当于当众抄了顾家的根基啊！顾家完了，3代之内绝无重新崛起之机。顾将军，接旨吧。臣遵旨。顾将军，还不快快接旨！
臣接旨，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顾老将军，陛下可是念在您往日的进宫上，才留了情面，您可得好好管教管教令郎了。完了，全完了！我顾家3代人浴血奋战才换来的威远军兵权，就这么没了，全都没了！5万两白银，10间旺铺，500亩良田，这是要抽干我们顾家的血呀！咱们以后可怎么活呀？造孽，真是造孽啊！我顾家的基业算是彻底毁了。怎么会这样？不应该啊！兵权没了，封号也没了，为什么会变成这样？老将军、老太君，不好了，出大事了！说，什么事儿？门外来了几个禁军，他们把咱们府门上陛下御赐的威远将军府牌匾给摘下来了。御赐牌匾被摘了！造孽呀！老太君，老太君，您怎么了？快去请大夫！老太君晕倒了。真的不应该啊！明明只是一件小事，为什么会闹到这个地步？逆子，都是你的错，是你毁了顾家。若不是你管不住下半身，谢家怎么会退婚？我顾家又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地吧？阿宁，对，是阿宁，都是阿宁的错，都是他的错！你疯了！我没疯，就是他的错。阿宁，你为什么要这么绝情？你那天要是忍一下，就不会有这么多事情了。明明你忍一下就行了，你为什么不忍？为什么？小姐，这支玉簪成色真好，衬您的肤色。包起来吧。好嘞。阿宁，你终于出府了。顾将军，请您自重，我家小姐与您已无瓜葛。滚开！主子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儿？顾长风，光天化日之下，你想发什么疯？我发疯？阿宁，你摸着良心问问，到底是谁疯了？16年，我们16年的青梅竹马情谊，你竟然为了那么一点小事就把我往死里逼！小事？阿宁，你笑什么？顾长风，宠妾灭妻，欺瞒圣听，在你眼里，原来只是小事。天下哪个男人不是3妻4妾？我不过是犯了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你为何就不能大度一点，非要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大度？你的大度，就是让我谢家沦为全京城的笑柄。什么笑柄？明明就是一件小事，分明就是你们谢家小题大做。这么小的一件事情，你明明只需要忍一下就行了，非要闹这么大。你现在满意了？我顾家被抄了家底，我被夺了兵权，我堂堂威远将军，如今成了全天下的笑话。你谢宁的心肠怎么如此狠毒？这不是那个被退婚的顾将军吗？自己做错了事，还有脸来找谢小姐闹，真是不知羞耻！都给我闭嘴！再敢多嘴，我拔了你们的舌头！不对，阿宁喜欢了我16年，怎么可能为了点小事就这么对我？除非……阿宁，我明白了。你明白了？顾长风，你在说什么？你做这么多，不就是为了逼我低头吗？你什么意思？你故意联合商会断我军需，又让你父亲在朝堂上弹劾我，闹出这么大的动静，绝对是吃醋了，没错吧？绝对是想让我知道你的重要性，没错吧？我承认，你赢了。顾长风，
你脑子进水了吧？阿宁，别装了，我承认，这次是你赢了，你的手段确实厉害，我认栽。我现在向你承诺，只要你肯跟我回去，去陛下面前替我求情，我可以不让婉儿入府，那孩子我也可以送到乡下去养。阿宁，不要闹了，从今往后，你就是我顾长风唯一的女人。这将军府只有你一个女主人。怎么样？我为你做出了这么大的让步，你现在总该满意了吧？你简直无耻至极！顾长风，你真让我觉得恶心。春华，我们走，别让这疯狗脏了我们的眼。谢宁，你站住！我都已经低声下气的求你了，你还想怎么样？你别给脸不要脸！放手！我不放！今天你必须跟我走，必须去给我把兵权要回来，否则，你信不信，我再也不理你了？你也不想我再也不理你了吧？你也不想我娶别人为妻吧？只要你现在低个头，我顾长风的正妻之位还是你的。我都已经让步到这个地步了，你还想怎么样？这一巴掌是打醒你的白日做梦。顾长风，你给我听清楚了，我谢宁丢掉的垃圾，就算是一条狗捡了，我也绝不会再看一眼。为什么？我都已经承诺只有你一个女人了，你为什么还要这样对我？这正房的景致果然比那见不得光的别眼好上千百倍。谢宁出生名门又如何？这顾家当家主母的位子，终究还是落到了我柳婉儿的手里。往后这顾家的泼天富贵，全都是咱们娘俩的了。去，吩咐厨房，中午给我炖一盅上好的血燕。怎么，我的话你听不见吗？还不快去！少夫人，厨房里已经没有血燕了。没有了，那就派人去买啊！怎么，难道是我不配吗？少夫人，咱们顾府的账房已经空了。空了？这怎么可能？顾府百年基业，怎么会连买燕窝的钱都没有？百年基业，少夫人您之前一直没有被接进府，可能还不知道吧？府上本来一直都是靠谢府那边的资助才能勉强过活，之前又被罚没了5万两库银，还有城东的10间旺铺和城外的500亩良田。如今这府里连1两多余的银子都榨不出来了。你胡说！少夫人，我说的都是真的，连老太君每日的燕窝已经停了整整3日了。府里上下100多口人的月俸也已经拖欠了半个月，还有前几日您给小少爷办满月酒，在天香楼赊的席面前，人家掌柜的今天一早就堵在府门外讨要呢，扬言若是再不给钱就要报官了。咱们府上已经到山穷水尽的地步了。这怎么可能？我费尽心机，难道就争来个空壳子？不可能！将军府怎么会连几千两银子都拿不出？绝对是你这个老东西私吞了！好啊你，竟敢欺瞒主家，看我不让将军扒了你的皮！长风，你可算来了！长风，你快管管这个老东西！他不仅克扣我的燕窝，还敢拿假账本来糊弄我，定是他私吞了府里的银子。长风，你一定要把他抓起来，严刑拷打，把银子都吐出来！给老子闭嘴！长风，你打我！我打的就是你！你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贱婢！要不是你非要在我与阿宁大婚之日搞那么一出，阿宁又岂会生我的气？我顾家又岂会落到今天这般田地？全都是因为你这个扫把星！长风，不是这样的，我是为了你啊！滚！别让我再看到你！不对，
阿宁绝对还是爱我的，我们16年的感情，怎么可能说散就散？若是他不爱我，不在意我，就不可能生这么大的气。他做这一切都是为了引起我的注意，绝对是这样的。阿宁，你真是用心良苦啊！你放心，我这就去接你回来。只要我稍微哄哄他，他一定会乖乖回到我身边的，一定会。怎么会这样？不应该这样才对。我明明已经赢了，为什么会变成这样？为什么？你这个畜生！府上如今乱成这样，全都是你惹出来的祸！父亲饶命！现在，立刻，马上给我滚去谢府，去求谢家那丫头，一定要让她回心转意。她若是不回来，我就没你这个儿子。可是父亲，这几天阿宁根本不见我。他一直在躲着我，我连相府大门都进不去。他不见你，你不会去跪着求他吗？谢家那丫头向来心软，你只要跪下，她定会心软。跪着，这不太好吧？光天化日，当街下跪，我的脸面都要丢尽了。哼，脸面？从你大婚那天闹出丑事起，你就已经没有脸面了。可是，那不是在利用阿宁心软这一点吗？这样会不会不太好？都什么时候了，你还在乎这个？别以为我这个当老子的不知道，从小到大，你可没少利用那丫头的善心，还不快去！还愣着干什么？想看着顾家死绝吗？是，父亲息怒，孩儿这就去谢府。站住！相府重地，闲人免进。瞎了你们的狗眼！我是顾长风，快给我让开！我要见阿宁。顾将军，我家老爷吩咐过，顾家的人一律不见。你们算什么东西，也敢拦我！顾将军，顾将军若再敢硬闯，我们可就报官了。宁，我知道你在里面，你出来见我！阿宁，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是我被朱由蒙了心。是我辜负了你，你出来见见我好不好？这不是顾将军吗？怎么跪在相府门口了？还能因为什么？被退婚了，现在后悔了呗？阿宁，只要你肯原谅我，我什么都愿意做。春华，阿宁肯见我了是不是？顾将军，您还是请回吧。我家小姐说了，与您缘分已尽，没什么好见的。不，阿宁一定还在生我的气。你且去告诉他，他若是不出来，我就在这里一直跪着。顾将军，您这又是何必呢？我顾长风说到做到。阿宁1天不出来，我就跪1天；3天不出来，我就跪3天；10天不出来，我就跪10天，直到阿宁肯出来见我为止。那您就慢慢跪着吧。阿宁，你绝对会出来见我的，没错吧？春华，那人还跪着。可不是嘛，那小子跟块茅坑里的石头一样，又臭又硬，从下午跪到现在，也不知道图什么。春华，取伞。小妹，你该不会是心软了吧？是啊，宁儿，外面雨那么大，你身子弱，可别出去了。娘，这不是下雨的事儿。那顾长风就是个小人，他明明知道小妹心善，故意在这里演苦肉计。没错，小妹，那小子就是算准了你会不忍心，故意利用你的善良。这种人不值得你再为他费半点心思。大哥、二哥、娘，你们放心，你们说的这些，其实我都知道，我都明白。我知道他是在故意利用我的心善博取同情。那你为何还要去见他？就让他在外面跪死算了。二哥，他可以死，但不能死在我谢府门口。他跪在我谢府门口，若是真出了什么事，死在我谢家门前，御史台那帮人定会借机弹劾父亲，对我谢家不利。阿宁思虑周全，何况我此番去不是去原谅他，而是要去彻底断了他的念想。
省得他总以为自己是天下的中心，自以为是的跑来纠缠不休。我要让他明白，他和我再无可能。好，不愧是我谢渊的女儿，有勇有谋。去吧。原来如此，小妹你早说嘛。那让你二哥陪你去，万一那小子发疯……不用，大哥，我自己就能处理好。阿宁，你一定会出来见我的，你一定会心软的。阿宁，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你终究还是舍不得看我受苦，对不对？顾长风，你别自作多情。阿宁，我出来见你，不是因为心软，更不是因为舍不得，我只是不想让你这条贱命脏了我谢家的大门。阿宁，你怎么能说出这么绝情的话？我都在这里跪了1天1夜了，我连命都可以不要，难道还换不来你的一句原谅吗？原谅，顾长风，你以为你在这里演一出苦肉计，就能抹平你做过的那些龌龊事吗？阿宁，我真的知道错了。只要你肯跟我回去，我保证把刘婉儿赶出京城。后将军府只有你一个女主人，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重新开始？顾长风，你听不懂人话吗？那我就再说一遍，最后一遍。我谢宁丢掉垃圾，绝不会再捡回来。今日我出来，就是要明明白白的告诉你，从今往后，你我恩断义绝，再无半点瓜葛。阿宁，你竟如此冷血无情！我不过是犯了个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你为何非要揪着不放？是不是早就移情别恋了，所以才借题发花？我连尊严都不要了，跪在这里求你，你还想怎样？你以前不是这样的，你变了，我没变，我一直都爱着你啊！顾长风，你说这些话，难道就不会感觉到羞耻吗？你口口声声说爱我，可曾想过你跪在这里对我有多不利？你若死在我谢府门前，天下人会怎么议论我谢家？你想过吗？你这么做，不过是想利用我的善良逼我妥协。你若真的爱我，就不会用这种卑劣手段逼我出来。春华，我们走。是小姐。不，阿宁，你不能这么对我！滚开！别弄脏了我们小姐的衣服。顾长风，你若再敢来我谢府门前纠缠，下一次出来的就不是我，而是京兆尹的衙役了。春华，关门。不要！为什么会这样？阿宁，你真的不要我了吗？怎么，府里就真的挤不出一点银子了？我新做的衣裳，连只像样的簪子都配不上了，传出去岂不让人笑话？少夫人，老奴说的是实话。为了还债和府里支出，能当的东西都已经送去当铺了，账上已经1文钱都没有了。这点小事都办不好，不行，我好不容易才当上这将军府的主母，绝不能过这种穷酸日子。对了，我记得府里在城外不是还有几百亩祭田吗？夫人，那可是顾家的祖产，是祭祀用的，动不得啊！有什么动不得的？人都快活不下去了。你现在就去找人，把那些祭田给我卖了，换成银子。万万不可啊，夫人！这要是让老太君知道了，会出大事的。怕什么？现在这个家是我在当，出了事由我担着，你只管去办。刘婉儿，祖母，您怎么来了？这么大火气！贱人，你这个丧门星！祖母，您为何打我？打你？我打死你这个狐妹子！我顾家长风本是前途无量的少将军，就是因为你这个不安分的狐狸精，非要在大婚之日闹事，如今害得我儿丢了兵权，害得顾家倾家荡产，你居然还敢动我顾家的祭田！我动祭田怎么了？府里都快揭不开锅了，我不卖田，难道要我跟着你们喝西北风吗？你这个不知廉耻的贱妇，我今天就打死你，清理门户！打得好，早就看这个狐狸精不顺眼了。就是，
一来就把府里搞得乌烟瘴气，活该！吵死了，一天到晚没个安宁。给我住手！长风，你快看祖母，她要打死我！长风，你看看你带回来的好东西，她要卖了我们顾家的祖坟地呀！错了，我竟然为了这碗令人作呕的馊水，亲手砸了那只无价的白玉碗。长风，你别再喝了，你看看你现在都成什么样子了，你再这样下去，身子会垮掉的。不行，再这样下去，长风的身子真会垮掉的，得想个办法让他重新振作起来才行。长风，宫里传来消息，太后今夜在宫中举办赏菊夜宴。赏菊宴，好机会，这是天大的好机会！阿宁之所以不原谅我，肯定是觉得场面不够大。我若在赏菊宴上当众向他道歉，他那么善良，绝对会原谅我的。长风，你疯了，那可是太后的宴席。母亲不懂，阿宁最在乎我了。若是我在那种地方向他道歉，然后发誓承诺保证，他一定会感动回心转意的。长风，你不能去，你不能去！你若是惹怒了太后，咱们顾家就真的全完了。滚开！都怪你这个贱人！若不是你这个贱人，阿宁怎么会跟我生气？我顾家落到今天这般田地，全都是你害的！我的错，什么都是我的错。你若是真的那么爱谢宁，又怎么会跟我搞在一起？若不是你一直再三向我保证，说谢宁什么都听你的，我又怎么敢在你大婚那天去闹？顾长风，你有今天，全都是你咎由自取。我敢那么干，都是你纵容导致的，是你毁了你自己，别把什么锅都往我身上甩。听说了吗？今晚这宴席是太后特意为谢家大小姐办的，可不是吗？顾家那档子事儿一出，皇家这是明晃晃的给谢家撑腰呢。要我说，谢小姐当街退婚，那才叫气魄。如此果决清醒的女子，世间罕见。是啊，这样的当家主母，哪个世家高足不眼红？顾产峰那蠢货，真是有眼无珠。来了来了，谢小姐来了。六皇子殿下到。参见六皇子殿下。孙儿给皇祖母请安。菊儿来了，快到皇祖母身边坐。早闻谢家大小姐胸有构壑，不让须眉。今日一见，果然是霜雪之姿，不可逼视。六皇子这是何意？他正妃之位可还悬空呢？莫不是皇家有意与谢家联姻？殿下谬赞。臣女不过是秉持谢家家训，不肯与污泥同流罢了。好个不肯与污泥同流！谢小姐，不知本王可有幸邀你共赏庭中秋菊？
殿下盛情，臣女敢不从命。真是郎才女貌，天作之合啊！谢小姐这般风姿，也只有六皇子殿下能配得上了。好，好啊！哀家看着这满殿的秋菊，都不如你们二人养眼。阿宁，那本该是我的妻子。如果那天我没有为了婉儿下马，如果那天我老老实实的踢了教门，阿宁就是我的人了。阿宁，阿宁，顾将军不得失意，滚开！我要见阿宁，我要跟他说话。那是何人？竟敢在皇祖母的宴席上如此没有规矩！回殿下，那是原威辉将军，如今的闵威将军顾长风。本王当是谁呢？原来是那个连内宅都管不住的庸才。来人，顾将军不胜酒力，惊扰了太后，拖下去，扔出宫门。遵命。放开我！你们干什么？放开我！阿宁，阿宁，你看看我，我知道错了。阿宁，我真的一直爱着你啊！从始至终，我心里只有你一个人，我再也不犯了，我发誓再也不惹你生气了。求求你，给我最后一次机会吧，阿宁！夫人，夫人，又怎么了？府里这点破事，就没一件能让我省心的吗？夫人，柴房的木炭已经用完了，采买那边说咱们府上还欠着上个月的银子，不结清就不给送了。还有，府里下人们这个月的月钱已经拖了半个月了，大家都在私下抱怨。抱怨，就知道抱怨，一群只知道要钱的废物。将军府养着他们，是让他们来享福的吗？可是夫人，柴米油盐人情往来，哪一样都离不开钱啊！没有了谢家的财力支撑，咱们府真的快撑不下去了。行了行了，我知道了，你先下去。钱，到处都是要钱。不行，我绝不能过这种穷酸日子。我好不容易才当上这将军府的主母。对了，有了。夫人，您要等的人来了，让他们进来。夫人，您找我们兄弟来，可是有什么发财的门路？这里没有外人，我就直说了。这是顾家的地契，我拿他们做保，你们替我在京城里放印子钱。夫人，这私放印子钱可是触犯王法的。怕什么？有将军府给你们撑腰，谁敢查？可万一要是……别怕，出了事由我担着。夫人，您都这么说了，那咱们就干了。我要9成。没问题，夫人您是主家，您说了算。记住，这件事要办得干净利落，绝不能让外人知道。夫人放心，我们兄弟俩嘴巴最严了。祖母，长风，你们看这是什么？1000两。婉儿，你从哪弄来这么多银子？自然是我做生意赚来的。祖母，有了这些钱，您的血液又能续上了。好，好，婉儿真是个能干的。婉儿，你真是我的贤内助。有了这笔钱，府里的亏空就能补上了。这算什么？好日子还在后头呢。长风，我这持家有道的本事，可还入得了你的眼？哈哈哈，入得，太入得了。长风，打开看看。1万两，整整1万两！天爷呀，咱们顾家这是要发大财了！婉儿啊，你可真是咱们顾家的大功臣。祖母过奖了，
这都是孙媳应该做的。好，太好了！婉儿，你这生意来钱也太快了吧？1个月就赚了1万多两，不会有什么问题吧？这个钱。母亲，您就别瞎操心了，我办事您还不放心吗？绝对没事的。就是，母亲，婉儿能赚钱是好事儿，您别扫兴。你这妇道人家懂什么？婉儿这是有本事。但愿如此吧，我这心里总觉得不踏实。您就安心享福吧，下个月我定能赚回2万两。这印子钱的买卖真是好做，可不是嘛？有将军府兜底，咱们只管放不管收，收不上来直接拿房子拿地底。两位爷，求您再宽限几天吧，那2两银子我一定想办法还上。宽限？当初借钱的时候你怎么说的？3天还，利滚利。现在都过去5天了，规矩你应该懂吧？拿不出钱就腾房子。那是我家的祖宅啊，你们不能这样。不腾也行，从你闺女开始抵，1个不够就2个，滚！老天爷，这是要逼死我们啊！你们就不怕遭报应吗？报应？老子身后是威远将军府，谁敢查，谁敢动老子一根汗毛！冤枉啊！青天大老爷，冤枉啊！出人命了，这可是天子脚下呀！看他哭得这么惨，定是有天大的冤屈。何人击鼓鸣冤？大人，求大人为民妇做主啊！大人，民妇有天大的冤屈要诉。光天化日，朗朗乾坤，谁敢逼死人命？你有何冤屈？从实招来，本官定为你做主。大人，民妇要状告威远将军府。威远将军府，顾长风，大胆！将军府岂是你能随意诬告的？民妇没有诬告，威远将军府私放印子钱，救出15龟啊！他们逼着我丈夫还钱，把我丈夫活活逼得上吊自杀了。印子钱，那可是要命的买卖啊！救出15龟，这……哼！堂堂将军府，竟然干这种丧尽天良的勾当！你说的可是真的？句句属实，若有半句虚言，民妇愿遭天打雷劈。大人，这案子咱们怕是惹不起啊。惹不起？不，这是天赐的良机。良机？大人，顾家虽已失势，但毕竟是侯爵。顾家算什么？如今的顾家不过是秋后的蚂蚱。你忘了，顾家是怎么把谢首府得罪死的？大人的意思是借花献佛？这案子就是咱们送给谢首府的一份大礼。立刻备马，将此案连夜呈递到首府大人府上。是，大人。首府大人，京兆尹府派人送来一份紧急案卷，指明要您亲启。哦，呈上来。大人，京兆尹那边说他不敢自专，故而……本官知道了。大人，您看这案子是否要立刻发回大理寺着手审理？不急，立刻派我们的人去暗中彻查刘婉儿的所有账目。我要知道他放印子钱的本金究竟从何而来，每一分钱的来路都给我查清楚。是，属下这就去办。顾长风，你最好祈祷不要让我逮到机会，否则……首府大人，查到了，
全都查到了。说，属下带人查遍了京城所有正经的钱庄和当铺，都没有发现刘婉儿的踪迹。但我们在城南一家黑当铺查到了一笔惊天的大买卖。哦，刘婉儿，他为了扩大放印子钱的本金，似乎偷开了顾家的库房。偷了什么？他将先帝当年赏赐给顾家先祖魏源老将军的那柄翡翠玉如意给死当了。哈哈哈哈哈！典当御赐之物，这是大不敬的欺君之罪！立刻封锁那家当铺，把当铺的掌柜连人带物秘密移交大理寺，严加看管，不许任何人接触。是。顾长风，这一次我要让你永世不得翻身。顾长风，你好大的胆子！私放印子钱，逼死人命，还敢典当御赐之物！朕念你昔日有功，留你体面，你竟纵容内眷，猖狂至此！陛下明鉴，臣冤枉啊！臣对此事毫不知情，全都是那个奸夫，是那个奸夫背着臣干的。治家不严，罪责难逃。你以为把罪责推给一个妇人就能脱罪吗？传朕旨意，威远将军府顾长风德行败坏，大逆不道，即日起剥夺其一切官职爵位，贬为贱民。顾氏一门抄没全家家产，永不录用。至于那个犯案的毒妇柳氏，打入死牢，秋后问斩。谢远，顾长风，你可知你输在哪里？你输在不自量力。你以为谢家的门楣，哼，是你想攀就能攀，想踩就能踩的？是你们谢家设的局。哼，设局？典当御赐之物是我逼你的，私放印子钱是我逼你的，人必自侮，而后人侮之。顾长风，记住今天的滋味，因为从今往后，你活的每一天都会比今天更痛苦。阿宁，小姐，无妨。阿宁，你看我现在这个样子，你可解气了。阿宁，我知道错了，真的知道错了。你救救我，看在16年的情分上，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我会好好爱你的。说完了，说完了，就走吧。阿娘！
你只有1炷香的时间。长风，是你，都是你！放手！你这个毒妇，是你毁了我顾家100年的基业！你有什么资格怪我？是你没本事！要不是为了你那个没用的老娘和儿子，我何至于去放义子钱？阿宁，你真好看，等我长大了，一定娶你做我的新娘。我没有让你让道，我只是……报应，这都是报应啊！我为了你这块烂泥，丢掉了本该属于我的稀世明珠。奉天承运皇帝诏曰：首辅谢渊之女谢宁，端庄淑德，秉性清冷，有皇亲之姿，特赐婚于六皇子萧决，册封为正妃，于明春3月成婚。钦此。臣谢主隆恩。谢宁，那日的退婚，本王很是欣赏。你是一只不该被困在后宅池塘里的凤凰。本王要娶你，不是因为你是谢渊的女儿。你谢宁，配得上与本王并肩。殿下既然敢娶，臣女便敢嫁。好，本王定以10里红妆迎你入府。太气派了，这可是近10年来最宏大的一场大婚啊！谢家大小姐真是好福气，这排场比去顾家那次奢华了何止100倍。阿娘！哪来的刁民，惊扰了王妃的仪仗？你几条命给我赔！我的都是我的。阿娘，回来！你回来！我的都是我的，是我的！